最近有个汤火爆了全网，以前有个韩国同学跟我说，生日必须喝它，不然没力气。日本的味增汤里边也都会加它。做这个呢，最好肉切小小块，肥瘦相间的那种，加洋葱、香菇、大葱都是可以的。牛肉和裙带菜入锅，开小火。这边有个关键，加的是1勺麻油，放蒜泥和1勺料酒，小火慢慢的炒出甜味，加水，煮开后1勺酱油，然后盖上盖，小火煮10分钟。开盖后加入香菇、大葱、黑胡椒、盐调味，再煮5分钟就 OK 了。韩国阿姨会告诉你隔夜更好喝。接着我们来做奶香三文鱼饭团，三文鱼撒盐，腌5分钟，中大火将色转小火盖3分钟，美乃滋、番茄沙司，捏紧后再塑形，可以小火煎，或者加芝士炙烤，也可以直接包海苔吃。夏天必做的百香果柠檬虾，开水加盐煮虾30秒，冰镇下口感更好。准备洋葱、柠檬、百香果、蒜末、小米辣爆香，加入视频所示的调料，搅拌均匀。只雕汁的小青柠不要丢，跟着洋葱、柠檬、香菜一起放入虾中，放入2个百香果，倒入酱汁，充分拌匀。一般到这一步已经开始流口水了，撒点柠檬头去，好吃到根本不够吃。做蛋包饭的关键，3个全蛋打匀，中火热锅，抹一点点油，倒入蛋液后，筷子要疯狂搅拌，然后静置5秒钟，往自己的方向拨一半，锅翘起30度，加热5秒钟，然后把锅离火，翻个面，再加热5秒钟就好。锅我们可以选那种直径稍微小一点的不粘锅。学会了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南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做长得像鸡米花的麦乐鸡。做了以后呢，你会发现一块大的鸡胸肉其实可以做20块左右的麦乐鸡。今天用了差不多3块。根据我视频的配方调味，一个方向搅拌至起筋，分成小团，冰箱冷藏20分钟。然后我们来做面糊，这边呢最好用冰水，后面会炸得更酥脆。加入2个鸡蛋，搅拌均匀，然后再准备一盘面粉，面粉也可以调小味。冷藏好的鸡肉塑形，把它压得扁一点，裹上面粉，裹上面糊，油温差不多190度，炸至金黄，差不多6到7分钟。捞出以后，让它先冷静一下，搭配现买的烤肉酱，从此实现麦乐鸡自由。做和牛一定要纯粹，选用 M7 到 M6 的和牛西仁，洋葱切丝泡水备用。和牛因为油脂比较多，所以不用放油，直接煎。这种厚度每面40秒，不需要任何调料。醒肉后斜切成片。1碗白米饭组装，用喷火器再来一点焦化反应。我用的是寿喜锅的酱汁，泡过水的洋葱是甜的，无菌蛋、黑胡椒和盐，最后还可以来点芥末，搭配起来非常赞。今天的主题是焦糖，把1根香蕉抛成2半，撒上金砂糖，用喷火器喷出焦糖。大家可以试下，绝对是你吃过最好吃的香蕉。第2款呢是大家一直在问的焦糖洋葱。中火热锅，放1口黄油以及少许橄榄油，放入洋葱丝，加1撮盐，可以帮助洋葱脱水，充分翻炒。当洋葱丝出现透明色的时候，分多次加入砂糖，直到洋葱丝翻炒到这种焦糖色，可以放到汉堡或者三明治里面，非常的好吃。作为一名美食博主，每天自己拍自己剪，非常费脑费神。今天分享3种我常喝的能量特饮吧。早起的第一杯往往是灵感的源泉，冰块咖啡、外星人能量饮料，瞬间清醒过来。下午有点犯困的时候，需要调制一杯小清新，小黄瓜、金桔或者青柠。这一款外星人呢，零糖零脂，对身体呢也没什么负担，提神的同时让你在下午满血复活。到了晚上就是关键的剪片子的时候，需要再来点灵感和提个神。用桃子、樱桃酱碾碎，大量的冰块，加入原味的外星人。还有纯天然的马黛茶，大家也可以试一下。